讲到南管，因为是伫妈妈的腹肚内就学啊，听真多啊。啊，对南管呢有一份特别的迄个情分。南管音乐，我从来都唔捌放弃。其实吼，老师伫我的心目中，对高中吼，我那16、17岁啊吼，啊老师就敢若阮家己妈妈。啊，因为迄当中啊，阮数学老师吼，伊是伫清水咧，啊，若有去的时阵，绝对拢煮饭互阮食，所以讲大家感情拢足好的。啊，就安尼吼，过了几落年了，阮大家拢毕业啊吼，搁咱的文化部咧做这艺生的传承，我就是老师第一届艺生。当初来咱清水的青雅乐府吼，迄个是伫民国56年。啊，迄个时阵咱青雅乐府有一批较年轻的查某囡仔要学，啊，所以因去台南去拜托南城社的理事长帮因找。啊，当时咧，这理事长推荐我来，啊，我就讲，我其实也袂捌足济呢，我要哪会使来教？伊讲不要紧，你就负责教课就好。你唔免烦恼教师的问题，啊，所以咧，56年我第一摆，我差不多20岁开头啦，19岁满啦，啊无到20岁来咱青雅乐府教。要做个先生，无教师，逐天会，迄是无够格做先生的。啊，那会管老先生，四管拢会。我咧学术拢是会头，我内头一定爱有，厝大铺一定爱有，358、3不了4不用才爱有，你敢有够给人做管头先生？咱早期吼，对这管先生的资格，咱较严。若要正式的，就是讲管先生哦，迄块10块以下爱坐到头，啊，其实无到10块啦。是5块学术语，中是撇，啊，过来就是基白、三弦、洞箫、二弦，哦，甲撇这个5块交椅，哦，这5块交椅坐有头，过来才是下4管的这奏乐器。有啦，老弟，要70年前的时，伫南城社伊就咧上课啦，系啊。哦，迄几岁做囡仔，我免通讲几岁嘛，袂当讲几岁，做囡仔尔啊。反正伊囡仔我嘛是囡仔。哦，啊，所以咧学的时阵，就算讲，阮咧南管的以后咧学语言较悬嘛。囡仔就细汉都6、7岁、7、8岁，你都坐袂去，坐袂就爱用抱去的，系啊。哦，咱个人很努力，伊追求会追求这款的物件，有够认真的年轻。今仔选这出吼《单山5娘》啊，就是讲我甲阮先生，阮熟悉算话，因为南管音乐的这个缘啦。5娘，应该伫我国小差不多5、6年的时，因为迄个时阵伊是阮爸爸的学生，迄阵伊读高中呢，就安尼阵开始熟悉安尼来。啊，过来就是，算讲我迄阵对文学呢有兴趣，所以迄阵阮先生伊会写批互我，阮就国小差不多6年级啦，会使讲很早认识，我们6年级就通讯，这个过程当然是南管的缘，然后才个互相这个陪信来往，就增加一个感情啦。今仔选这段。单山5娘的迄个这块曲，这就是讲，当时写批，是男的写批，女的看批，所以咱才选这个啦。对我来讲伊真支持啊！伊若无伊支持，我嘛袂当行落去啦。确实的，你要做一项这。尤其是这，毋是讲真会当趁钱的，这是大部分拢是奉献的较多啦，奉献的，你有钱嘛咧教，无钱嘛咧教，
其实这是拢欢喜心来做。所以咧，像讲我安尼一直来南管戏咧，这个物件是真好的物件，社团社，人团我，我今仔莫讲到我遮就我转去，所以咧，我若看着讲一出戏，安尼会当呈现咯，我就足欢喜啊，心中梦，心的迄一天。期待的希望，断了每一趟。家的老先的，来家。